一直问一直问也不会明天就发生。对啊，我就登记结婚了。没有，该说就会说啊，不会说就还是不会说这样。那你那天就是散步的时候还是很饿吧？其实也不会啦，就是一个自然的呈现嘛。孙协志被逼问婚期快发疯，坦言被夏雨桐脚软不走心。七号同名改编音乐剧，主要描述为的是导演在筹拍电影背后的逐梦故事，并由孙协志出演男主角魏导。等一下，我认真觉得要演他哦，好难哦，他好无聊哦，好平凡哦，他好，对，他非常踏实、朴实无华。对，我就一直在逼他说，你真的都没有心里的黑暗面。没有吐到那么细节，那是他的私事。我想拥有跟你在一起的那一刻快乐，请你嫁给我。那你自己要求婚的话，会直说右边摘的话？不会啦，路边摘的花，这应该是专属于魏德胜导演的一个风格啦，的一个浪漫跟幽默。你自己的风格呢？啊，我自己的风格就是。按照心情走的一个风格啊，就是在当下该需要做什么，我是很看着情绪走的啦，所以就是，也不一定，对啊，对，也不一定会是怎么样。场合不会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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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会。他从中有想幻想中怎样被求婚吗？没有哎。大家都很会绕问题，绕来绕去的这样。没有啊，没有，戏里跟他了，对，戏里有跟他求婚了。你听起来，你好像被求婚，被求婚。我扛，我扛。我的求婚超好笑，然后我目前要不要有鲜花？钻戒应该要有鲜花。车子，车子不要，我弟有。哦，很独立哦。房子有没有？房子目前没有，还在算，还在算。我也会帮忙统筹，就是成就买房子。啊，如果有需要帮忙的，谢谢大家。你可以做，你可以做到什么程度？不是，就看他带多少。我们有需要先准备买房子那个结婚的事。没有啊，其实我觉得我蛮顺其自然，没有说一定要不急啊，对。该跟你们说就会说嘛，大家不要急嘛，这是很自然、很生活的一件事情嘛。那时候我们就要大家开开心心的，对，开开心心的，开开心心的。这个会有什么？一直问，一直问，也不会明天就发生。对啊，我就登记结婚。没有，该说就会说啊，不会说就还是不会说这样。那你那天就是散步的时候还是很饿吧？其实也不会啦，就是一个自然的呈现。我真的不夸张，我连排练都没有任何这样子过。但有时候人生就是这样嘛，就有一点点不完美就是完美。对，太完美就没有进步的空间。对。太完美就没有进步的空间。